适逢一年一度的母亲节，如果你还不知道要送什么礼物给妈妈，扫地机器人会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哦。艺人王思佳带着妈妈布兰妮携手为公益站台，邀请大家带上一台打扫的好帮手，为老憨儿的新家园筹募经费。OK， 没关系。妈妈太累了。王思佳表示，最好的礼物就是母女俩一起做公益。即将嫁作人妻的她，最后一次的单身母亲节也有话要对妈妈说。觉得好像变异就不一样了。嗯，因为其实今年就会身份上面可能不太一样，然后就会开始就会觉得说，哎，好像迈入人生的另外一个阶段，然后所以妈妈就会不断的耳提面命说，人生不一样，身份不一样，责任不一样了，这样。然后所以原本还在想说今年要送他什么东西才可以安抚他，然后想说刚好带他一起来做公益这样子。其实他现在最想看到就是我结婚生小孩之后带小孩的辛苦，他就可以默默的从旁边飘过说，你看带小孩是不是很辛苦啊，他现在就是在等我经历那个阶段，然后他就可以出手相救，然后他就可以教我一些东西这样。对对啦，所以就好啦，如果我生小孩的话，我一定会第一个带来给你，就麻烦你了，妈妈。我很期待。